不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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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行！科科，我在这儿。赶紧离开这儿！你的人匆匆前来，是莫西有消息了吗？放火箭赶尽杀绝的是你，现在问莫西消息的也是你，真是虚伪至极。是，我是虚伪至极。不过现在大战已了，你若是愿意，我的人也可以去找。不必。若陈文德真的死了，莫西对于吴夏就没有任何作用。我若真的找到他。若真的找到他，便将他归还于你。